张继科第一辆车价值只有6万多，这辆车很多人家里都有，你们买车是会根据自己的个人经济能力来选购，还是觉得忍一忍花更多的钱买更好的车呢？这两者现在都是普遍存在的。而我们看到一些球星像梅西、 C 罗等等，不是法拉利就是布加迪，最次的也是宝马、奔驰、奥迪了。但在国内，很多国足选手同样也是保时捷、奔驰等品牌的跑车开着。而作为国球、乒乓球，并且是现在炙手可热的一位国手，你们知道他开什么车吗？巴西奥运会上，张继科可以说一战成名，并且俘获国内大把迷妹粉丝，各种综艺节目、各种代言广告也纷沓而至。对于张继科而言，比赛现场没睡醒的状态更是成为大家酒足饭饱之后娱乐的玩笑，但更多的是为他自豪，睡着了都能打赢对手，这不是显得我们实力太强吗？对不？现在的张继科比起奥运会前知名度要高太多，身价肯定也是暴涨了。可是你知道张继科的第一辆车是哪款吗？是一辆起亚 K3。 对的，连起亚 K5 都不是，是 K3。 这是一辆起亚2015款的 K3 车型，当时官方全新指导价格为 10.28 到 14.98 万，如今2015款的 K3 早已经停产了，目前是市面上二手车报价在5万起左右，而最新的2017款起亚 K3 官方售价 11.88 万，市面上有3万的一个优惠价格，只要 8.88 即可。而同堂销售的2016款目前优惠完只要 6.68 万，也就是张继科这辆 K3 车型如果买到在售的，那么最低价值只要 6.68 万。说到最新款的起亚 K3, 定位紧凑级车型，是一辆居家的车款，新的虎啸式前格栅连接两侧大灯，为一体式设计，保险杠用金属饰条贯穿，提升运动和年轻的气息，过度协调的车侧还有微翘的小鸭尾，增加了该车的动感。虽然内饰设计放在现在来讲审美方面不太养眼，但也算实用，车内的实体按键也便于盲操。1.6 升自吸发动机，最大功率94千瓦，峰值扭矩156牛米，匹配6档手自一体变速箱。对于这款买菜车而言，张继科也显得挺低调的。这款车在2015年还是卖得很多，很多家里都有。而你有这么一辆吗？